嗨，我是桑尼，今天是我打卡的第18天。今天在开头做了一遍 Great Cardio 32。阳光暴晒的阳台做 Great 真的是要了命，不过最后总算是坚持下来了。然后用哑铃做了飞鸟，每组10个这样去做，这样更能感受后背的发力。之前一直锻炼用注意力来发力，今天这个推胸总算是找到感觉了。然后继续坚持的是每天100个俯卧撑，加上中间有一些动作的组合。最后跟着全网最火的帕米拉女士练了4分钟的虐腹。我想说，整个4分钟我真的坚持不下来，还是停了几次才跟上。这个女人真的太强了。好啦，今天就先到这，明天见哦。